那这辽源市市场监督管理局食品化妆品稽查局的执法人员呢，无意中发现身边有人在吃一个叫做什么神草降压天然胶囊，并且吃的人说降压效果特别好。这一个效果好，再加上另外一个包装上啊，执法人员就发现问题了。那么经过一系列调查，也挖出了背后暗藏的大问题。他跟我讲，他说是说我这个血压高啊，我吃了这个神草降压效果非常好。神草降压天然胶囊，外包装右上方的清胃坚实瓶子在告诉大家，它是食品，降血压、降血脂、软化血管、保护心脑肾。看上去这十五个字高度提炼了它的功效，而就是这些字引起了执法人员的注意。按照咱们那个保健食品注册办法啊，保健食品是在说明书上外包装不允许有治疗和适应症字样的。打开包装仔细观察，问题再一次表露出来。它的铝塑板，铝板的粘合处中间是有缝隙的，当你对胶囊打开之后，你看胶囊里头的粉末当中，你用阳光直射看到这个白色的结晶体，这就是它非法添加的西药成分。通过深入了解，执法人员得知这种食品是消费者以一盒160元的价格从某网络销售平台购买的。我们对这网络销售平台呢进行了外围的调查啊，初步调查之后，我们呢初步认定它是一个通过网络生产销售伪劣假冒有毒害食品案件。第一时间将我们这个案件线索呢向公安机关进行了通报，然后呢联合公安机关对该案件开始进行立案侦查。与此同时，执法人员立即将该食品送往了检验机构进行检验。通过检验出硝苯地平，每次一大盒是160块钱，实质上它的成本，这一盒的成本就是十几块。执法人员循线追踪，成功破获了李某等利用互联网欺诈销售有毒有害保健食品案，抓获犯罪嫌疑人30名，捣毁加工销售窝点12处，查扣声称具有降糖功能的参草平糖、盛世糖糠、神草降压胶囊等有毒有害保健食品7500余盒，案值3500余万元，涉及河南、江西等5省、郑州、开封等12市。锁定了上家生产的犯罪嫌疑黑加工点之后，我们到达现场啊是非常震惊的。小作坊啊，它的规模之大，包括它在生产的品种之多啊，都是我们前所未有的。那么经过调查，2017年以来，嫌疑人通过在一些网络销售平台呢设立店铺，发展微信微商，结合线下宣传保健站、养生课堂等等形式，打着纯植物提取、天然绿色噱头，向糖尿病人是销售含有有毒有害成分的降糖功效的保健食品。嗯，那这食安办、公安部、市场监管总局已经将这个案件列为了8起食品以及保健食品欺诈和虚假宣传重大案件之一。目前呢，这个案件已经判决结束了。